大家好，我是王狗。你们看到这个蜡烛，就知道我今天就是要做都市传说了。那今天我要做的都市传说，我自己是觉得它的名字非常有趣，叫做 The Ghost Paper Challenge 幽灵纸挑战赛。这个游戏呢，要的东西不多，三张纸，一支笔，一副蜡烛 ，Let's go。接着呢，我们要在凌晨三点钟的时候，关掉家里面所有的灯，选择一个有门的房间，三张纸上各写下你要问的一个问题，把蜡烛点燃，放在纸的旁边，敲三下门，接着说 ，Three of the door，I welcome you， make yourself present and come through， 就把这一张写好问题的纸从门缝底下塞过去。据说呢，就是这个时候，那纸会从门对面被推回来，而且上面写着你问题。所问的答案，那为什么要准备三张呢？他是说，如果你问的第一个问题没有回应的话，接着再问第二个问题，也没有回应的话，接着再问第三个问题，三个问题都没有回应的话，直接进行结束的仪式。感谢你。最重要的是，在太阳升起之前，门都不要打开。如果你在白天之前打开门的话，会发生很不幸的事。这个游戏其实它听起来蛮适合在一个森林里面，第五人格那种庄园的房子，三四个小朋友在他们家的大门口递到那个庄园外面。像我们这种在家里的，我觉得就不太适合。但我还是想要出来看，因为没有人试过。那不多说，我们来进行挑战吧。东西全部都架好了，来关上门开始吧。想象自己在庄园里面，这样子更有临场感。我来写问题，敲门，提出去。我写了这个问题，如果你在，可以出现吗？现在的气氛，现在的时间，我讲真的，我非常的紧张啊，真的还蛮恐怖的。好，不多说，我快来敲门，念咒语。Spirit of the door, welcome you. Make yourself present and come true. 如果你在，可以出现吗？你很怕纸突然滑回来。好，我们来丢第二个问题。如果你不方便出现的话，可以以声音。或者是其他的现象代表吗 ？Spirit of the door, I welcome you. Make yourself present and come through. 啊！刚很怕递出去的时候，突然有东西抓住那个纸，或什么样的感觉？我真的不敢想象，如果在真的是在森林啊！不是有去桃园的废墟金院吗？不是有一个门自己关起来，应该在那个门那里玩的。好，不多说，我赶快写上第三个问题。第三个问题，我想写说，有脚步声，有脚步声，有脚步声。刚刚听到一个咻的声音，可是不是从后面传来的，是从我屁股后面传来的。很奇怪，就在我旁边而已。然后先赶快结束，太可怕了。刚我说我把它突然洗掉。第三个问题写说，干嘛没有想到？我现在一片空白。第三个问题，啊，我想到，刚刚那个声音不会是他代表他出现吧？不要洗，因为我刚刚不是说，如果你有出现的话，给我任何现象或者是声音吗？我现在好吗？我现在鸡皮疙瘩起，我讲真，我鸡皮疙瘩起来，我赶快写完最后一个问题，我赶快。我想到写什么？如果刚刚的声音是你，请再给我一点表示。他说真的快洗了，干太紧张。Spirit of the door.I welcome you. Make yourself present and come through. 好，我现在就在等十分钟，看有没有什么状况。
边的已经要没了。现在时间也是八分多钟，那边洗掉我们就结束。我不想要全黑。大家好，又是我们后续感恩的时间啦。那其实两个蜡烛的长短是不一样的，一个还有一点点，另外一个已经烂成一滩泥了。这个明显就是还有，然后这个呢已经变成一滩烂泥了。反而蜡烛洗掉之后，我觉得并没有觉得那么可怕。那个烛火可能有营造出那个气氛吧，非常全黑。应该看不到我吧？那差不多十分钟，我们来感谢他，然后结束仪式吧。我觉得心灵默念。我觉得这游戏是蛮适合大家多人一起玩，想要刺激就可以好玩，门不准开嘛，又可以一起通宵到早上。我现在也不能开门了，我就直接在那边睡到早上。OK， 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 YouTube 频道的话，可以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喜欢。谢谢大家，我是王狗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